剂的作用。据台湾中央社引述印度军方的消息报道说，今年八月下旬，两架中国大陆解放军军方的直升机搭载了七八名满载武器的士兵，飞越了中印边境线，进入了查莫尔克什米尔邦的列城境内短暂的停留。印度军方的说法是，中国大陆这些闯入的士兵在逗留期间，中国的士兵用中文的涂鸦并破坏了印度的碉堡，而同时印度还说，中国的士兵和中国的直升机破坏的活动大约进行了20到25分钟。当地印度政府的官员对事件上报给上级部门，印度当局和军方感到非常的生气，下令要展开调查。印度军方的这个报告还说，由于中国大陆这些闯入的士兵破坏的地点距离印度安全部队很远，印度边界安全部队只能用望远镜展开监视，没有采取行动。印度的边防部队还说，由于中印两国之间陆地上有争议的边境线很长，这种事件见怪不怪。不过印度方面通常把这类型中国的士兵进入的事件看作是越界而不是入侵，而中国大陆并没有承认或者评论事件，而中方一直不承认印度非法侵占的藏南地区。近年来解放军也强化了边境的军事部署和解放军的突击的战斗力。好，对报提到印度高调渲染所谓中国的武装直升机搭载士兵啊越界的事件，还进行了相关的导弹。我们问一下马先生啊，怎么看这个印度渲染的这个陆上的所谓越界事件？另外，印度在海上南海还挑衅中国主权要采油，你怎么看？这个新闻其实很小很小的一个新闻，它只是几个中国士兵在这个两军的实际控制线周围的一种小小的活动，没有交火，更没有人员伤亡。但是大家要注意到，中印两军是犬牙交错的，这段新闻是日军的一面之词，这中方呢很可能根本就没有越过这个双方的实际控制线，而是在自己方面的这一侧活动。不过这个新闻印度把它亮出来，可能有一个阴谋，就是用这个烟雾来掩护他对中方的入侵。入侵是肯定的了，9万平方公里，随时他都有入侵的行动，但是新的入侵的行动中国方面要注意。当然印军在这个陆地上面的应该是有一个优势，我认为特别是在补给方面，中国虽然有这个现在航空补给青藏高原比较方便，虽然有了铁路可以大量的运输，但是毕竟是要通过四川云南这些中国的腹地运送大量的兵员弹药才能打一场真正的地面战争，而印度就快得很，他在平原上喜马拉雅山上青藏高原，那都是100-200公里的这样的短距离，所以他有这个优势，所以他会在陆地上对中国一个挑衅。那么在海上呢，是利用这个越南等周边这些南海的国家联合起来牵制中国，但是中国要是反制的话，一定不会在陆地上选择这种模式和他进行再一次的中印边境反击战。我还是觉得应该发挥中国的优势，就是一个空军优势，一个导弹优势。好，马先生也提到呢，中国对于印度啊还是要有所提防，要有所警惕的。我们看本周另外一个消息呢，中国大陆官方的媒体啊高调的报道了解放军空军一次大演习。跟以往解放军空军演习不一样的是，这次呢是多机种，另外是跨战区几千公里，另外呢提到呢空军所属的很多兵种啊也展开了协同训练。我们看一个相关报道。据大陆官方人民网的消息，在中国大陆西部的大漠，解放军空军的某大型的试验训练基地近期举行了一场解放军空军规模最大、要素最强、信息化程度最高、参演人数最多、机种最多的体系对抗演练。中国军方强调，这次演习是空军重研治军、从实战出发的成果检验，也是中国大陆空军将近10个兵种之间综合的大型的演习。而在这次空军的演练当中，包括了解放军一批新入役的新战机、预警机，还有新研发的雷达侦截系统和解放军新的防空导弹系统等等，大批的新的武器参与。而这次演习是解放军的成都空军所属的航空兵的某部担任了主角，演练内容是远程的实弹攻击，攻击的距离远达1000里之外，而且要突破地空导弹拦截、雷达电磁的干扰，以及进入目标区域一次性空中格斗等诸多因素，演练的难度是巨大的。在中国大陆解放军这次空军的大演习当中，10多架解放军最新的战机组成了多个攻击的编队，采用无线电静默的方式进入到攻击航线。而参与演习的解放军成都军区空军司令部的人说，这次长途的实弹演习中进行了电磁对抗、导弹拦截、空中加油、对敌机场目标模拟攻击、空中格斗等多个科目。而当中这一系列大型的演习当中，只有在广阔的大漠才可以放开手脚。演习中导演部要求战机在几千米外的大高度发射导弹，不断把飞行员极限条件下的作战能力也推向了极限，更加贴近实战。
在这次空军的大演习当中，除了战机千里机动以外，还有包括担负空中拦截作战任务的地空导弹旅部队，也远程机动3000公里，在大漠摆开了战场。西方军事情报却说，中国大陆解放军空军选择在西北大漠大型的演训基地展开大规模的军事演习，除了便于各路的解放军的军机和兵种千里机动以外，还因为在这里进行大规模的高强度的电磁对抗，战机互动的时候不容易被西方军事情报界和卫星雷达侦测到。同时，这次解放军空军的大演习还包括了空降兵、从天而降、摩步兵、防空兵、电子对抗兵、工兵等多兵种，展开各路的围剿空降兵部队，成功组织了实兵实装实跳的大规模空降的综合实战演练。同时，演习当中多个机场的几十架各类型战机呼啸成空。中国官方的这篇报道提到，解放军的空军部队新的战斗机群充分发挥了空中优势，运用机载的新的雷达和电子干扰设备，配合信息系统，及时展开了侦察和反侦察、干扰和反干扰、突击和反突击的与地面部队全方位全过程的共享战场信息。这些实战演练有效地提高了中国大陆空军部队的信息化条件下战场感知、指挥控制和精确打击能力。香港军事观察指出，中国大陆解放军近年来对于解放军的空军空战在当代和未来战争当中的作用是极为重视。解放军的空军除了是不断研发和试飞新一代的各类型的战机以外，也强化和加大了解放军空军贴近实战的演练，特别是强调了对新一代战机雷达的熟悉和熟练的运用，更加加大了解放军空军的多兵种的相关的训练，从预警、指挥、攻击、侦测、反击和干扰等多方面协同的综合的多兵种的作战能力，并且定期的举行解放军的跨地域、跨军区、大范围、多机型、多兵种的大的演习，以寻找和追赶与美日空军的实战差距。非常高兴见到解放军报有这样的报道啊，这是全面的，有几个重点。第一个就是空前的，空前就是规模，规模就不是说十几架、几十架飞机，而上百架飞机。再有一个是多机种，多机种这非常好，不单是这个什么歼十一啊、什么苏二七啊这些这个战斗机，战斗机不重要，战斗机把对方的这个战线撕开一个裂口，一条通道建立之后，这个后上边是电子干扰机，在上边有这个预警指挥机，然后轰炸机就过去了。轰炸机是直指敌方的要穴，甚至是斩首行动。哎，这个再有一个就是全面的，各个大军区，这个1000多公里、2000多公里，甚至数千公里奔袭，这个指挥很重要。怎么样能够像诺曼底登陆一样，在几十个英国的空军机场能够集中在一个滩头？这个指挥艺术是非常高超的。解放军现在呢？能够在信息化的条件下边，在敌方的电子对抗的接近实战的情况下实行这样的突击，这是中国空军的一个新的突破。好，分析到呢是中国空军呢最新的大规模的实战的演练，特别提到呢要寻找跟先进国家这个空军之间的差距。解放军呢这看到空军呢目前实战方面与西方还是有强烈的差距的，要追赶。说到空军呢，我们再来谈谈这个海军呢，最新呢有情报的照片披露说，解放军最新的海军大型的所谓041的原机的新的潜艇呢，重型潜艇是曝光。另外，台湾觉得买美国新式战机无望，台湾要自主研发甚至是购买新的潜艇，可见呢两岸的潜艇会有新一轮的较量。看一个片段。据香港《星岛日报》报道，中国大陆解放军最新型的、最大型的原级改良机的潜艇最近在武汉的军用码头曝光，因为体型巨大，立刻引起了西方军事界强烈关注。西方军事情报界在分析了解放军这艘最新型、最大型的原级改良机的潜艇的照片之后，分析说，这艘新的解放军的潜艇不仅拥有多种可以规避原有的反潜技术的新的手段，同时可以携带相当大型化的解放军新的巡航导弹，并可以安装用于攻击航空母舰的所谓解放军最新的东风21D型的弹道导弹，也有可能为下一代解放军巨狼二型的潜射洲际弹道导弹做出试验。西方的军事情报说，解放军原来拥有的原级的常规动力潜艇是中国大陆海军的所谓第三代常规动力的潜艇，而这次解放军的新的大型的原级的潜艇长度达到了87.27米，比之前解放军的几艘原级的潜艇长了将近21米。而解放军选择在武汉有信心的高调让这个大型的潜艇高调亮相，也显示它的技术成熟，可能已经在解放军服役，包括可能服役了2到3艘。西方的军事分析家相信，如此大型的解放军新的原级的大型的潜艇，如果作为战斗潜艇使用，极有可能可以携带相当大型化的新的巡航导弹。而加拿大的军事分析也相信，这意味着中国大陆解放军不断在尝试试射的所谓巨浪二型的潜射导弹有了新的载台，而今后巨浪二型的改良型号甚至是巨浪三型的战略导弹都有可能在这艘大型的改良型的原级潜艇上试射。同时，一旦战争有需要，解放军这种新的大型的潜艇也可以自己具备核反击的攻击能力，并且可以同
同时携带最少三个核弹头。另一方面，据香港的最新亚洲周刊报道，台湾的立法委员正连同军方的智囊给军方高层一个秘密的报告，指出台湾的海军战略要进行最新的调整。这份上交给台湾军方高层的秘密报告说，台湾以往是大陆军主义，陆军最多的时候台湾多达六七十万的陆军，是台湾的建军重点，而现在台湾的重点是海空军部队发展为主。这份报告说，在台湾短期之内无法获得美国的 F-16CD 级所谓升级的战机的时候，强化台湾海军反击中国大陆的海军是尤为重要的。对台湾而言，海岛防御作战是最为重要的，就是封不住的台岛战略，它的战略指导就是以反封锁和截击作为主要的战略任务。海军研判，一旦台海发生战事的时候，解放军的船团要大量的渡海登陆攻打台湾，要对解放军进行截击，潜艇战是有效的手段，可以瘫痪解放军的渡海的战略。这份给台湾军方高层的报告还提到，执行这种截击任务最重要的就是台湾的海军，如果海军没有新型号的潜艇，台湾的海军就不成为海军。据说台湾军方高层的内部已经达成了共识，潜艇是隐秘性。